这幻境阁从何而来？是好是坏？灭为世间万物之源，我只是收集人间的以此滋养记忆。再满幻境阁，顺便帮人实现愿望吧。至于代价，他该不会是能掌控人的生死吧？你很好奇吗？广纳能人异士，特设进阶司，专门惩治百鬼渡魅。我们一起去会一会幻境阁主吧。